我吃这个油哈，我发觉我有很多东西都有见证到，因为我之前是耳水不平衡的，而且每次吃了榴莲过后，隔一天我就会头晕，头很重。现在我吃榴莲后，第二天、第三天没有这个问题了，耳水不平衡也好很多很多。这个鱼尾的印加果油，我给它打满分。在这里啊，还有一个最好的消息，我本身从女孩子到现在睡觉一直打呼，打得很响很大声那种，连我先生他都顶不顺。喝了这个印加果油后他讲我的打呼声改善很多很多。那时我先生给我喝369，一天喝3包，一天喝3包就很快见到有效。那时我也没有想到喝这个印加果油会改善这个打呼的声音，真的很神奇。在这里很感谢鱼尾的印加果油。